各位老师同学，我们今天非常高兴的是李淼院长请我们著名的杭涛教授，还有苏淑芳教授，是美国的2位著名的教授来我们这里演讲。张静，等一下，我现在在主持会议，等一下啊。首先我介绍一下杭涛教授。杭涛教授是美国匹兹堡大学物理天文系杰出教授，叫 distinguished professor， 然后是清华大学的千人教授。然后他呢是在早期呢是在国内南开大学很早，就比李老师跟李老师差不多了，是吧？77年的时候。他是77吗？他差不多。也78，他可能比你晚一届。我记得比他早他可能比你晚一届。我可能比他岁数大。他比你晚一届。在南开大学，然后是在美国威斯康星 Medicine 大学获得博士学位，然后很快就当了教授，拿了tenure。也是我们就我刚才聊了一下，就是说微相高能伟的叫什么粒子。这叫微相，就叫微相，微相方面，因为我是做天文对物理。韩老师是我们微相领域举足轻重的人，对，这句话一点都不过分。李老师说了，李老师当时说了，李老师让我来带他主持，他当时就说了，他说您不用介绍，就跟理工学人说韩教授来的时候，他们不知道，我就不用再多说了。那么今天呢，先请杭涛教授讲报告是Higgins boson的提案，大家欢迎。谢谢林老师，不太好意思，我不知道这个时间这么不方便，因为我们本来是在港科大去开会的，1个星期开会。然后我去年来的时候呢，去年我在红浩和王威老师那地方访问的时候呢。李老师就来见我们了，见完以后他就跟我讲他的这边的一些作为，我听了以后我非常兴奋。然后我最近又好像在别的地方我们有联系的时候，他说我们这边批下来了很多名额呀，要建成一个上百人的团队呀，然后那边已经开始了，我去看一看。我就这么随便讲，他说你来马上过来，我就这个会星期5今天我就溜出来了。我和朱文芳老师都在那边港科大开会呢，我今天偷溜出来的，没想到我忘了这个时间这么方便，他那边忙着上北京了，而且这边同学马上要放假了，是不是？主要是降温了是吧？然后林老师又忙，他又在那边，所以这个时间太不巧，不太方便，对不起大家，要不然的话，这个时间方便的话，多待一段跟同学多聊一聊也好。而且再一个呢，我今天讲这个内容呢，实际上中间很大一部分呢。是跟我上次讲的差不多，我有一点跟上次的内容差不多。当然，前面有很多更新了，现在最近工作也一直在发展。后边呢也有又加入了很多的新东西。后边加入的新东西呢，跟我们国内要做的，然后李老师中午还问嘛，不是说一直听说国内要怎么要有参加一些大型的大型加速器的一些研发之类。后边我要讲一下我们国内最近最近的一些发展。中间呢，关于黑斯物理现象呢，我跟上次讲差不多。上次有多少同学上次去年听过我讲这个？物理系他看有，你看还有3、4个同学，对。所以中间这部分黑色粒子的发现和黑色粒子性质、黑色基质这部分呢，跟去年讲的内容有类似。所以咱们先看一下我先讲物理内容吧哈。对，我现在在主要在匹兹堡大学了，就是这个。夏天的时候一般在清华待2个月左右，在之前之后呢，我也经常回来，那边也有同学也有合作。然后我们在高等所建了这样一个中心，这个中心现在已经有5、6年了。说老师，我们5、6个人吧，一直在着急这个事情。你们有可能你知道另一个人的名字叫尼玛阿卡内海内，一个比较活跃的一个年轻人，这一代人当中是最活跃的人物。现在还在Princeton， 在高等Advanced Institute of Advanced Study Princeton 我们要请他回来帮我们召集。他是我们在高等所中心的主任，他是当然是他是美国人了，但是我们在这儿的话，
那个它可以掀起来很多一些国外和我们一些来往和交流，它做的挺好。它是它的不好意思打断，它是第一批那个 breakthrough 的那个对获得者是吧？它是第一批。他是第一批获得者，基本上后来就他是参与决定的啊，一方这个自选基本上全是他的。整个这个从尤其是时间上这个时间多巧妙，都是精心安排。有他的功劳，基本都是他安排的，这个立马安排。对，就是他1个月有一半时间在中国，一半时间在。没有那么多。他那个最活跃的15年呢，我们那个改了方案了。15年呢，基本上就是一些那个开一些会啊。14年的时候，我们14年的时候刚刚建立年的时候呢，他每个月都来，1个星期，飞来1个星期回去了，第2天每个月都来1个星期，比我回来都多，非常认真，非常努力，非常辛苦，就是那个非常认真的。这15年少了一些，14年的时候真是天天回来，这是非常努力的，他非常有影响力。这一会儿我还给你收一张照片。所以最后的时候，我要讲我们这个中心的一些活动，讲我们国内的一些这个最近的一些发展。所以也希望呢，让同学呢不仅有所了解，也希望同学呢引起兴趣，然后也希望同学呢那个在某种程度上多支持或者甚至是参与，这样才好。然后呢，这个你看这个我们大家都知道了，这个因为这个在这个13年的时候呢，诺贝尔物理学奖就给了我们这个这个黑斯粒子。然后呢，是因为是他这个给黑斯粒子这个发现的，实际是给了这2个理论家。实际给了两个理论家呢，主要是基于这个实验上的发现、实验的工作，在12这个 ATLAS 和 CMS 这2个大实验当中的对这个黑斯粒子的发现，是这样一个情况。所以呢，你看这个我除此说这个之外呢，我今天这个没来得及准备。其实我在港科大做这个报告的时候，授完这张图以后，我就说的另一张图。另一张图其实我应该说，刚才一个王伟老师又提出来了，因为你看这个是我们粒子物理界是几件幸事。一个是2013年的时候呢，诺贝尔奖正好到了这个这黑斯粒子发现，而且15年的时候呢，正好是就去年15年的时候，正好是给了这个又给我们粒子物理的那个中微子振荡，这正好是这个王老师他们做的这个工作嘛。这个 breakthrough 奖，王老师你的名字也应该在 breakthrough 上面。我分的钱能买一个 iPad。所以你看，当时我应该受了。那个洪浩也你也在。对，因为那个是他当时给了5、6个实验，一个大洋湾，然后 T2K 然后那个 Snow， 然后是 Camland， 然后还有一个我说 T2K 和 Super K， 所以这几个实验多方面全面的验证了中微子振荡。可惜我今天没来得及，因为我是讲的 Higgs 现象，我没有来讲。我在港科大讲的时候，下一页就是受的那个 neutrino oscillation。对。然后对不起，你们2位照片没来，王一芳照片是在了，我把他和陆锦标的照片都放上去。所以这个是我们粒子物理界最近几年的幸事。这样事情不多呀，连着没有连着2年，就中间隔1年，这个奖全都给在这个粒子物理工作上，是挺重要的事情。不管怎么样，今天咱们的题目呢，主要是讲这个黑质粒子现象。刚才林老师也问说，这个到底能够确认到什么程度？这是早期最初发现的时候。这个早期最初发现的时候呢，实际上它是这个阿特兹实验呢，在看这个双光子的一个共振峰。这个共振峰呢，就像你调那个电视或者调收音机一样，你调这个频率，调到了一个频率的时候，你听到了这个频率就有一个共振，声音就大了。这意思是类似的。你看，它这个有了共振峰以后呢，就发现了一个信号。这个是另一个实验，同样也在这一个谱，这个能谱实际上就是频率了。因为量子力学里面你们知道，这个能量就等于 h bar omega， omega 就是那个原频率或者是 h nu 就是频率。所以这个实际就是在调这个能量，就是在调频率一样。你看，实际上你是调到了一个波长等于10的负nanometer 的这样的一个高频，非常高频，高频就是高能量，非常高频高能量的这样一个信号。
当然，大家都说这个 nanometer 是非常小的这个纳米尺度，固态物理里边的纳米尺度是非常重要的嘛，是从材料学上。你看高能物理呢是非常高的能量，非常短的距离，是10的负9次方的nanometer， 非常小的这样的一个高能量的一个东西。所以呢，他们就看到了这个5.9这个标准误差的一个信号，这是早期刚刚发现的时候。最近呢，当然已经又重新又有新的数据、新的分析，而且这个信号比这个大得多。而且呢，我这个今年这个夏天它的一个确认，而且把两个具体的，一个是这个新发现这个粒子呢，它衰变成了这个一对费米子，和这个新发现的粒子呢是从这个一对玻色子来的。所以说这个粒子它对这个费米子和耦合对玻色子耦合完全符合这种现在标准模型的一些语言。这个呢，就说等于1的时候，这个相互作用的强度等于1，是定义成这个标准模型的强度。所以呢，然后在这个时候呢，你看它这个测量了很多不同的有这2个实验呐，然后合在一起，基本上在这个5个标准偏差之内，就跟非常符合标准模型的情况。这个呢是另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东西，就是它这个耦合呢和你这个它的耦合强度跟你那个耦合的粒子的强度成正比，恰恰是所谓希格斯机制的意思。这个希格斯机制呢，就是说所有的基本粒子质量是从希格斯来的，所以所有的希格斯粒子跟希格斯粒子的耦合，它的差别都直接跟这个粒子的质量成正比。这是跟这个别的相互作用不一样，跟电磁相互作用和核相互作用不一样。比如说电磁相互作用，你要有电荷，它的强度就固定下来。电荷越大，固定定律嘛，电荷越大，相互作用越强，跟质量没关系的。你不管你质量大与小，跟质量没关系，就跟你完全跟电荷有关系。比如说基本的粒子里边有电子，它有缪子，电子和缪子是同样电荷的，所以它的相互作用强度是一模一样的，不管你缪子比电子重多少。所以这个相互作用强度呢是跟这核有关系的，而跟你这个基本粒子的静止质量是没关系。而这个你看这个耦合呢，这个是基本粒子的质量的那个横轴，它的耦合强度正好基本上这几个看到粒子上面都完全落在这个线上，所以这个东西已经看出来了，它可以跟那个玻色子耦合，它就是一个玻色子，它可以刚才从双光子来，它就是一个中性的，如果它自旋是0。它这个宇称呢，就是像对称性来讲，它是左右对称性来讲，它是一个是对称是不变的。另外呢，它是跟质量耦合直接的，所以它所有的性质来看，就是跟标准模型里面预言希格斯粒子一样。所以说 all indications 都是说这就是基本上是 standard model Higgs boson， 所以它这个已经是非常明确的，而且当然15年已经发现了2年之后，数据量又大的又多了，所有性质都非常符合，就是这样。不好意思，刚刚那个为什么缪网要放？这个缪网啊，这样，因为它跟这个粒子质量成正比嘛，所以你要是越重的东西，它的耦合就越强。就是你这个基本粒子就越重，它跟希格斯粒子耦合越强。这就是为什么这希格斯粒子这么难找。在我们自然界中，在我们周围环境里边，我们是什么构造的？只电子在我们周围，氢氢化，没有重的东西，它这希格斯粒子根本跟我们耦合不上。所以你得在高能情况下打出来了很多重的粒子，你才能在重的粒子里边抖啊，震一震的才出来希格斯。所以你在实验里，你要把打出来 W 打出来 Z 打出来它们以后，跟着它们在一起，你才可能发现这个，非常困难。所以你首先先发现了 W， 发现了 Z 了，意思，然后你还得发现了 Top Quark， 这才历史上这么多年来，你才在这之后才有希望再找到这个。这缪网非常不太小，缪网质量太小，现在都没有观测到，再到20年，它可能能观测到。就是这 LHC 机器还在转 ，LHC 机器还要转20年。现在认为 LHC 机器转到终结的时候，它的寿命结束的时候，可能够找到3个5个西格玛偏差的缪子。现在只这里给的是 upper limit。对，
现在目前只是留个线。他说目前线呢，从其他间接证明说好像在这个范围，给个这只是一个帮忙，这目前只是个帮忙，这一直在积极的找。大家都认为，这个等到 LHC 寿命结束的时候，2030年左右，2035年左右的时候，我们可能能够那时候越来越少，越来越这个线越来越小，这个是一直到零嘛，这个是个一个线，就是他说现在目前在这个范围，但是范围越来越小，越来越小，等以后可能能接近这条线，就不错了。这它就因为它这样，跟电子更没边儿，电子流动你看到这个它的电子太轻了，它的火候太弱了，所以这正恰恰是这个黑斯力的性质。而你要光子这个从电子出来的话，跟这电子质量啊，跟这东西都没有关系。这个粒子的相互作用就性质就决定了它的跟质量的关系。这恰恰是我们所有基本粒子质量的起源就从这儿来的。这是这个黑粒子的机制。哎，这上面有那个唱法，对不对？唱况是同样的问题。唱况呢，那个它非常轻，但是它不仅是唱况的质量在这儿，在这个范围。那个1.5左右什么这样的啊，跟那个涛差不太多，应该在这个范围。但是呢，它这个背景非常大，因为这个 LHC 是强子对撞机，是质子对撞机，撞完以后出来到处都是强子，非常乱，非常乱。你要出来了氢子，出来一个涛，是这样。哎，说这涛跟别人看着不太一样，这个叫信号。这个信号跟你背景呢有一定的差别，所以你才能勉强。这是3年要，这是12年的时候看了，13年、15年，就今年夏天在刚刚说看到了这个导涛的信号，可是这个唱呢，到处都是跟它一样的背景。其实我的学生现在就在做这个，就在做怎么样来找唱，就是现在我们现在就是在写文章，但是非常困难。我们现在在研究如何找这个唱，非常困难，不一定能找得到，就是可能看一些蛛丝马迹而已。对，都是非常好的问题，都是我们一直想的应该怎么做，应该怎么找出什么意思的这样的问题。所以是这样。所以这是目前一个情况啊。这个呢，这个可以刚才我已经说到了，这个黑斯粒子呢，这个找出以后确实跟所有粒子都不一样。我们自然界看到的一个现象，就是电子啊，什么这个质子也是从化而来的。它们之间相互作用呢，出了一些光子啊，出了一些这个强相互的胶子，然后弱相互作用的 WZ 粒子，从来没见过自旋为零的这样的一个基本粒子。有自旋为零的粒子，就像派介子什么的，这都不是基本粒子，它是都是复合粒子。这是唯一一个，所以这是得了诺贝尔奖，而且这个不仅是在这个学术杂志上，不仅是在那个科学杂志上，甚至在社会上都引起重视了。这个是那个 Atlas 那个实验组的那个发言人，当时因为他也很会表达，也很会表演，大家看了以后觉得非常火嘛。然后《时代周刊》就把他给选成那年的那个第5号那个新闻人物。因为他是当时他发言，他是那个2个实验当中的其中一个实验的宣布黑斯粒子发现的那个人，就是那个7月4号那天发现的，他宣布这个。所以这是50年的工作呀，50年的理论工作，25年的实验工作才找到，才把这个实现一个肯定。所以我需要给你重新介绍一下这个情况。所以现在为什么这个东西这么有意义呢？就是现在我们自然界啊，你在学这个大学物理的时候，就说过我们现在自然界发现了那个有4种不同的相互作用力，引力相互作用大家都非常熟悉的，这个牛顿牛顿呢做了这个球那个苹果砸到它了，他就想起来苹果这个引力实际上在咱们跟地球这个围太阳转是一回事儿，就是那个引力相互作用大家都很熟悉。那么电磁相互作用呢，我们大家都知道，电磁波等等啊，这些东西，这个麦克斯韦方程啊，这已经早就知道，已经建立算非常严谨了。就在短程核相互作用的时候呢，发现了2种跟这个长程相互作用，引力和电磁相互作用都是长程力量，就是无穷远都可以那个感觉到的，可是就没有那个看到强相互作用的举例。为什么呢？强相互作用和弱相互作用合力呢，都是短程力，就是我们现在你和我之间。
是没有，看你感觉不到。但是你要看核现象，比如说核衰变、贝塔衰变呐、阿尔法衰变呐、伽马衰变，那个时候它这个力才出来。为什么呢？长程力除了它的一个相互作用力核以外，它是一个库仑形式的。电磁相互作用力这也是库仑形式的，这是那个引力和这个都是相1/r 的平方的这样一个形式。可是呢，这个它要是短程的话，它除了这个1/r 平方，这是那个高斯定律嘛？高斯定律这个flux 就 flux 这个 flux 什么？是吧 ？flux 是什么？流量。通量，它通量越来越散嘛。它散到了以后是按照那个球面积这样扩散下去，所以这是为什么这个是平方嘛？你是高斯定律学的4πr 平方，这不就是这个一个把所有通量包起来了，然后通量越来越小。可是呢，这个短程力啊，除了这个通量以外啊，还有另外一个衰减，指数衰减，这个叫那个汤川力 Yukawa force， 就核物理里面汤川力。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为什么这样情况呢？简单大家举例来说呢，就是说我们所有的相互作用力啊是靠力的传播子来传递的。就是电磁相互作用当中的两个电流，你做实验当中有两个电流之间呢有电磁场，电磁场就是这个光子，电磁场就是光子来传递的。什么是力量之间都是有这样传递的。就是咱们俩之间要打球，打篮球，我把球给你传过去了，你往后，我被闪了一下，你也被推了一下，这就是我们之间力的传播。所有力的传播都是靠这个东西传播的。可是中间这个传播子要是很轻，像那个光子零质量，或者是引力子零质量，所以它传播力可以传播就非常长，除非它只是越来越弱而已啊。刚才说那个通量越来越散了嘛，越弱而已，并不是这个它不存在，它永远存在，就越来越少。可是中间这个传这个球，我给你扔个球是有质量的，你没接住它就掉了，可以掉地下。你再远一点，它就没过去就掉下去，所以你就传不到这个力。所以实际上这个力短程力原因是因为中间这个传播子是很重的，它不能像这个光子和电磁场走永远。这个是为什么核力里面的短程力是这样造成的原因。所以弱相互作用也是一样。但是这个大家讲，这一个方程实际包括所有自然现象。所有自然现象当中呢，这是这个路径积分是把所有可能性加起来是量子力学的一个效应。这个是这个引力的递归，然后这是引力的这个曲率，这个是麦克斯韦方程，这个 F mu u 是不是 F 方程？这个是狄拉克方程，就是说一个所有的非微子。这个是汤川相互作用，这个 phi 是 Higgs， 这是，所以这个整个加起来以后呢，这个公式呢就描述了我们所有的自然现象，甚至也描述了这个所谓汤川力的短程力。可是为什么这个相互力看上去这么不一样，它就变成这个短程的，其他的长程呢？咱们回头从头说起。因为我觉得这个呢，既然我们都是同学都是研究生，其实我在这个里边有一些数学推导的，你们应该可以跟着我看。你说这是电磁理论是麦克斯韦方程写的是最精炼，而且是最统一的。实际麦克斯韦方程呢，把电和磁统一在一起的是头一个把这个看上去好像不同的物理现象，用一个完整的一个数学结构描述起来，这是大统一的想法，也是大统一的实践。实际上，麦克斯韦方程是第一个这样的例子，他就把电和磁重写在一起。这 F mu u 是那个张量 ，F mu u 这张量在右边这个矩阵的时候，4×4矩阵里边就是 E 和 B，E 和 B 不就在这个 F mu u 张量里面出来了 ？E 和 B 实际上统一在一起，它有严重中子变换的是在统一变换情况一样。这个是呢，实际上是薛定是那个相对论性的薛定谔方程，所以这个东西叫狄拉克方程。这个是质量，这个是一个思维普遍的一个东西。所以这项呢是量子力学也是对这个质量的研究。你看这个麦克斯韦方程这个东西写完以后啊，你发现这个是一个规范不变的。规范不变性你们在学普通物理的麦克斯韦方程都学过，你就把这个失势做一个适量
变换，这 F mu u 是不变的。但是呢，这项呢，你要想让这个你要想让这个狄拉克方程、量子力学方程也是不变的话呢，这个导数不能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四维导数，还要加上一个帮助你来变换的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规范不变，这个东西叫规范场。规范场就是这个 A， 就是适量场。所以这样写出来的东西，才是在这种旋转的情况下规范不变的。可是这个规范不变这个形式呢，这个理论呢，就是叫不仅是叫电动力学，叫量子电动力学，因为我们已经把这个狄拉克方程这个加进来了，而且呢，把这个适量场也可以说量子化，这就叫量子电动力学。这个量子电动力学呢，是在狄拉克把扩展了麦克斯韦方程以后，然后费曼和日本朝勇这一党叫托马纳嘎，还有一个叫施维格，他们3个人在不同都独立的方式下，在40年代前后发展起来，而且他们做了一整套计算方法，这一整套计算方法，现在目前来讲，我们所用的费曼图，就是最方便，也是非常 powerful 的这种计算方法。他们用这种量子力学计算方法来计算，比如说计算电子的词句，电子的词句的话，它的理论计算和实验的比较，这个是理论计算，这个是实验的测量，它们俩可以符合到小数点，符合到第13位这样精确。所以这是一个自然界当中、科学界当中最精确的一个理论，没有任何别的理论和实践相比较，比这个更完善。所以现在对量子力学、对量子电动力学的理解是非常深刻的。所以这个量子电动力学是这样存在的。可是呢，还有一个有意思的性质，就是量子电动力学发现这个电荷不是一个固定常数。你别看电子是一个电荷等于1，但是电荷1等于外边这个1是什么单位呢？这个单位的电荷是随着你的测量的能量变的。比如说你探测这个电子的距离，你测量这个电荷，你怎么测量电荷？拿一个检验电荷，你拿个检验电荷放这儿，然后测量它的力多少。可是你检验电荷离它越近，它这个测量数越变。那为什么？就是电磁频率。因为你看，你要是放在这儿呢，你才测量出了原来真正的这个电荷是多少。你离开远一点的话，这个电荷在真空里面还吸引了很多别的真空极化呢。所以它有了真空极化以后，它还吸引了很多负电荷来。你离得越远，实际上它频率越厉害。你要离得很远测量，你测量这个数，实际上不是它越近的这个真正电荷。你离它越近，你拿质子来打得越近，你发现你测量的这个电荷越强。这是真正的，这是自然界真正存在现象啊！这不是这不是一个简单的一个说法，这实际上是真实情况。就是说这个精细结构常数，就137分之1这个精细结构常数，那不是1平方吗？1平方除4派啊，这是原子物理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常数，精细结构常数137分之1。这137分之1不是一个常数137，它随着你的能量有这样一个指数变化。如果你这个能量，这个 Q 平方就是做动量转移，这能量越来越大，这分母越来越小，就是反映这个现象。这个东西是怎么推出来？就量子电动力学的方法，然后用这样的一个真空极化现象推出来。可是呢，你看它要走到无穷大的话，它要走到无穷大的时候呢，这项就成0了，分母成0了。这分母成0意思说，这个有效的耦合呀，就越来越大，就不落暗。这个在物理上叫蓝道泡，就是蓝道最先发现这个奇怪的现象。他说在量子电动力学这不能是一个正确理论。他这样电子力学这走着走着，这个耦合常数无穷大了，这个不对。所以他就把场论放弃了，就不做了。现在我们理解。就是量子电动力学呢本身呢确实具有一个现象，而且这个现象都被实验测量出来，现在已经都观测到了，已经都观测测量是真的。那这个为什么这个理论我也不能描述无穷大能量？一会儿再回到这个问题。
这个原因在于什么呢？这个量子电动力学只是一部分，真正标准模型比这个复杂。你不能，电子力学，这个电子力学本来就不能应用到无穷大方向去。这是这个标准模型的这个多链统一理论，一会儿就回来。这是标准模型的这个部。这个说到这儿，往下说。所以这个电子电动力学在高能下是不是实用的？在无穷大能量下是不是实用的？这是第一个观测现象。第二个呢，强相互动。强相互动呢是另一种那个相互动那个形式，也是像电子电动力学一样，但是呢，它加了一个电荷。它的电荷不是简单的一个正负电荷，而是实际上是 SU3的一个有3种颜色相互作用。这个颜色就是个名字了，为什么叫颜色？叫什么都行，要叫。你就是说有一个量子数，一种新的量子数，这个新的量子数就像电荷一样描述它的相互作用，所以它有3种那个颜色。这个3种颜色这个组合起来要用这个矩阵来表述呢，可以出来8种相互作用的这个穿过子，就是3平方减1，3平方减1的话就是10留下8个穿过子，这就是所谓的胶子，就是这个场，这个场不是简单的电磁场，这个是8个类似电磁场的东西，但是它多带了一个核。那由于这个它这么多，它除了这一项以外，还有另外一项非对应一项，量子力学里面非对应。这非对应一项就叫纳尔比非阿贝尔的对群，非巴尔比对现象。这个它的对应现象以后呢，出现了另外的一个现象，就是说你在往真空屏蔽的时候啊，它越往里边打呢，不是看到的越大的一个核，而是看到越小的一个核，因为它这个东西有自然相互作用。你看它，比如说这是一个红色的 red， 这个 red 这个东西呢，不像刚才那个核一样，光吸引了很多的这个，光吸引了很多负的，而且它有自相互作用。有自相互作用，它连那个它还吸引来了很多的红的，它还吸引来了很多红的，它吸引来了很多别的颜色。所以你越往里面打的时候呢，不是这个刚才电磁的那样的反屏蔽，而是正好是说是越往里面打，它这个你看到的电荷越小，不正好跟你刚才电磁相反，就是这样的。所以结果呢，就是说这个强相互动的耦合常数也是随着能量变的，但它随能量变呢，不是有一个刚才那个越来越那个大的相互动，而是相互动越来越小。这个是有多少个那个费米子在中间那个转？我们费米子现在最多有6个这个top bar 到头上。然后呢，这个你不管你这个越大，整个这个越大，相互动越小。这个实验就观测到，在测量相互动的时候，在低能的时候，就是Tau Charm，就是北京这个理论谱仪测出来，这是最好的时候。在Tau Charm地方测的这个是，但是你要能量越来越高，到了这个其他机器了，在 Fermilab 的机器在这儿了，然后现在到 LHC 里面等机器，你发现这个耦合强度变了，几乎变了3倍，做了3倍。这是实验，这些是实验点，先观测到。所以这个理论呢，就可以应用到非常非常高能量里面去，就这强相互动这个理论，能到相互动里面去，对。所以呢，在高能量的时候呢，它是可以有微扰论呐、计算的，可以有预言的，这都是这个，而且这个是很重要的情况。有高能情况也是就是早期宇宙的时候是高能情况。所以早期宇宙的时候，但你之所以在座有很多有李老师的学生嘛，做那个cosmology 吧，你之所以敢谈 cosmology， 就是因为这个强相互动在高能时候你是可以计算、可以预言的。如果要不可以预言的话，你就不知道当时出什么事儿，你就没法来预言。现在这叫 asymptotic free 的这个性质，就告诉我们了，我们这个理论是可以预言当时早期宇宙高能量是什么东西。咱们现在用现在实验观测来看，你说对不对？要不然的话，你那个早期宇宙的时候，什么都不会算。你要是非微扰什么都不算的话，你根本就没有预言。所以这个强相互动的这个性质是我们是非常幸运的，要不然的话你就不会表示这个自然现象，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但是短距离情况的时候呢，它呢就是有一个另外一种相互作用，它相互作用在一起呢，就形成了一些这个束缚态。形成束缚态就像派介子等等，这些束缚态派介子这质量正好是起到了这个汤川力的时候这个压力作用。
你要看核相互作用力是残留下来的这个相互，所以它这是一个短程力。你要把它打碎了，能量越高，你全打碎的时候，你能量越高，它是越有微扰性，所以这是这样一个情况。可是另外一个例子，第三个例子就是这个弱相互作用力呢，也是有类似情况。你看这个弱相互作用力呢是贝塔衰变，贝塔衰变是中子衰变成这个质子，然后加上这个贝塔素流就是电子数，然后跑掉了一个中微子。那个费米呢是第一个来用这个严格的数学形态描述它。1934年的时候，他说，那如果要是电流之间相互作用，你两个电流放在这儿了，它俩中间是电磁场相互作用。那弱相互作用咱们也用这个描述，咱们咱们不会别的呀。那弱相互作用也是有弱相互作用流，弱相互作用流之间呢是靠一个超波在传播的，但是由于它是短程的，这个超波子一定很重，就像一个很重的，我给你举例很重的球一样，这个球不是零质量的，不会跑到无穷远去，所以他就把说这是一个流，质子链行这流，这是一个流，这电子的流。流和流相互作用以后呢，是中间有一个耦合常数，这个耦合常数是跟一个很重的球的质量成反比，这是为什么这个这样？他说基本上描述起来看10⁻⁴次方米这样说，这是这当时的简单一个描述啊，这个描述跟实验符合都很好，但是我们对它的理解过，我们当时为什么是这个结局呢？我们不知道。实际上呢，这就是刚才回到了跟这个 Higgs 机制，一会儿我就用 Higgs 机制给你做例子啊。所以它这个弱相互呢，也可以写成这个像电磁相互作用这样的一个地图场，而且它相互作用呢，因为这个呢是杨先生、李先生提出了这个弱相互作用宇称不守恒，发现呢弱相互作用下面呢，这个左手的就用的负号来标注，那右手的可以分成左右的两个不同的自旋的这个方向。你把左手和右手自旋方向分解完以后呢，你发现这个实验上看到啊，现象是电子正往一边跑，电子不往另一边跑，这就是宇称不守恒的实验证据。杨先生、李先生的描述是对的，杨先生、李先生都是这样，56年都是这样。这是说，实际上这个弱相互作用啊，是有一个叫守征的，是有特殊方向的。这就是弱相互的一个简单描述。可是呢，我说了，它这个短程是由于它有个很大的质量，而且刚才强相互作用是残留相互作用也是短程，也是因为有质量。可是这个质量呢，跟当时最开始说的麦克斯韦方程的规范不变性是不自洽的。因为麦克斯韦方程里边的规范不变性呢，是说我把这个规范场变了一个矢量的移动，那 F·u 是真正的 E 和 B， 是不变的，自然线是不变的。你测量那个电磁场的强度是不变的，不管你的描述是用什么描述，这是麦克斯韦方程规范不变性的话，你们学量子学电动力学都听过的。可是如果这个东西有很大的质量，其实我说这个东西很重，那它有一个很大的质量项，这样是一个质量项啊，那它就破坏了你就不能这么 shift， 你 shift 以后就多加一项，它就破坏了。所以说这个东西跟电磁场是可以，电磁场是零质量的，引力场也有它的类似之处。可是强相互作用和弱相互作用又需要质量，又破坏了我们这个原则，这就出来不自洽性了。我们用这个很完善这样一个理论，但是也解释不了这个质量的东西。所以 Pauli 当时杨先生用这杨缪斯场论，这个场论非 RPA 场论最开始引入叫杨缪斯场论。1954年的时候，杨先生和缪斯他们两个写出来，把麦克斯韦方程推广到了非 RPA 里边这个情况。但是 Pauli 当时杨先生做报告时候 ，Pauli 说你这个不可能是对的，质量哪来？因为你是破坏质量的。我问杨先生说，我也不知道质量哪来。那你就不要再说了，这不可能是对的。当时是这样就将下去。这个 story 讲起来更热闹了，就过来没说了。反正结果就是杨先生这种非二维场论呢，遇到了困难，遇到了概念上的困难，如何来描述我们自然界看到的这个强相互作用和弱相互作用？这就是问题所在。这个东西就出在了其实不仅是它这个场是这样的，而且你看杨先生、李先生当时提出说呢，是这些所有的我们看到电子等等都是左手的，
因为这个里程不守恒的，左和右是不对称的，这是杨先生以前的这理论嘛。右手这个东西呢，不参加多的相作用，这是实验观测到的。杨先生、李先生首先提了实验观测，他得诺贝尔奖。所以左手这个 life 和右手这个 red 是不一样的，是破坏，这是实验证的。所以你要这样写出来的话呢，跨度也是一样的。你要写出这样的东西以后呢，你都写不出来这个电子质量项。你把电子质量项，这样的电子质量项，电子和一个正电子一个负电子传播以后，中间插入了一个亮光量，就是电子质量项。这是左手，这是右手。把一个电子分成一个左手右手分开以后呢，它的质量就写成这样的。可是这个左手右手呢，它这个成对儿的，这是单个儿的，这是一个1×2的矩阵和一个常数，这没法乘的，这相当于一个1×2的矩阵。你矩阵你总得是这样的一个矩阵，这乘上个这样的矩阵，你不能这样一矩乘一个程序的单数，这是矢量，不是二维矢量不能跟一维矢量点乘吧？维数得一样，这是二维的，这是二维的表示，这是一个一维的表示，所以这写不出来的。所以杨先生、李先生提出这个理论，实验验证的理论，要想用弱相作来描述的话是不自洽的。所以这质量这个东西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规范粒子的这个强相对的这个质量和非粒子的质量就在这个理论里面就没法写了。这就是当时的问题。所以这个 electric theory 一定要你要拿这个理论来描述的话，它一定所有东西全是零质量，所有东西都没有质量。这就是为什么这个当时的困难所在。所以这个想法就说啊，这个有可能是不是叫自发破缺的对称性？这自发破缺对称性现象当中早就接触过，这个我可能上次举过这个例子啊。自发破缺对称性就是说什么呢？你这理论呢确实是对称的，你这理论是对称的，曼特尔方程就是对称的，曼特尔方程你怎么变对不对？可是你自然现象呢，有一个状态，你选择的这个状态，或者是量子力学基态，是不具有这样的对称性。你这个状态不具有具体性，而你这个理论当然是具有对称性。这个例子就是说，比如说铁磁性，在高温在我们正常温度下，由于这个热振动，所有这个磁绸啊是这个随机的任何方向，它没有任何一个特殊方向，它是3维旋转的对称性不变。可是你要把它冷却，一到了一个特殊的距离温度的时候呢，它一下就发生了一个相变。在发生相变以后呢，刷一下子磁轴全排在一起了。这磁轴全排在一起以后呢，就定义了一个固定的方向。这个状态仍然是麦克斯韦方程的理论，但是这个状态已经不具备原来的3维对称性，它只具备了2维对称性。它一个对称性就是一个破坏力，这个自发破缺。这个对称性已经没有这个对称性大了。原来3维对称性变成了2维对称性，别的没变，就是状态变了，理论没变的。这就叫自发破缺对称性。就说是不是现在我们这自然现象实际上是自发破缺对称性？不要非得强调那个质量是没有的，是不是可以这样？这想法很好。低温超导的时候呢，那个超导时候也是另一个例子。一会儿我再回来举一个超导的例子啊。这个是这个自发破缺对称性这个想法实际是很普遍的，但是那个又是很自然的。你解曼特尔方程，你总得加边际条件，加了边际条件你就破坏这个对称性了，那才是物理。你这个曼特尔方程是个数学，你给定了一个边际条件，这是我们自然现象，所以这并不奇怪，很本。可是呢，问题在哪儿？就是所谓的那个勾松 theorem， 就是勾松那个定理，它是这个 MIT 的一个 professor， 他提出说这个东西不行，你要是有一个连续对称性的话呢，你自发破缺给它破坏以后呢，你由于对连续对称性破坏以后呢，你就出来一个零质量的一个粒子，零质量自由度，这样的话就多了一个零质量的长征力。这个是一个数学证明，它严格证明了一下。所以呢，就说呢，这个自发破缺对称性这么好的这个好的 idea， 还是不可能马上立即就应用到我们这边来，因为南部高松先看到了这个有这个定理，发现呢你要这样的话，你必须产生出零质量粒子。你这个多了一个零质量粒子，零质量粒子是长征力。我们除了电磁力和引力以外，没见到过其他零质量粒子，所以这个就又没办法。韩教授，我不懂，但是我还有一个比较
比较可笑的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它可以置换破绽，对称破线，为什么只会出左手的，右手的没有？为什么不出右的，出左手的？是哪个这个？就是那个刚才那个中威的那个，为什么只有左手是右手没有？这个呢，现在呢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只是看到了现象。就现象呢，确实从那个贝塔衰变里面看到了，它这个电子呢只往一个方向走，只往左手的，没有右手，这是目前的现象。那为什么呢？这个李先生一直在问这个问题。有人说了，这可能是其实左手右手本来是对称的，但是它可能自发破坏了。所以这个一直有人在构造左右对称的模型，一直有人在构造这个左右对称模型来回答这个问题，现在这个只是我们实验观测现象啊，这是确认的现象。为什么是这样子，而不是左右对称的呢？宇称为什么被破坏了呢？就这个问题。你是这个问题，就是说宇称为什么被破坏了？我们看到了这个宇称破坏的话，电子里面没破坏呀。破坏可以，我说为什么只破坏结果是只有一种，不是两种？不是一会儿是这个左边的，一会儿是右边的。啊，那这个一会儿和一会儿，这个你只要破坏的话，呢，就不对称，只有一边了，是不是？因为有一边了嘛，只是变成这个，你管它叫左和叫右没关系。你是说你管它叫你说我这个是左，哎，我从明天开始这就是左了。你说你们这个在香港他开车往左边开。咱们是开始往右边来，你定义了以后就可以。我的想法是左右其实是时空的特性。我说这个东西应该跟引力有关系。没，这个它里面描述弱相作用，不完全是时空，基本上不是时空。它这个描述实际是那个手征，不是它的描述是那个左右变换是时空变换，这个是说时空变换下的量子态是什么样？这个意思。你要做时空的旋转之类的，你这个左手，你这个量子态是什么样？就是这样定义。它是它不是时空的一个相互作用，不是引力相互作用。好，咱们接着往下说啊。所以这个呢，这就是为什么拿诺贝尔奖，这个Higgs 就把刚才这两个问题放在一起考虑。他呢就说这个自发科学的理论当中会什么样？然后呢，不仅是 Higgs 他发了文章，而且 Engler 和Broad 实际上比 Higgs 文章还早一点点，比 Higgs 文章实际上早接近1个月左右。然后呢，在此之后，Higgs 又发表了一篇文章，都是64年。然后Urania 和 Hagen 和 Kimmel 2-3个月之后也发表了文章。其实当时现在认为他们几乎都是同时做的。都是独立同时做的，所以这个呢，Engler 在这儿，Engler 和他俩现在share诺贝尔奖，最后这3个人都在，这3个人就没有参加，就没有给他诺贝尔奖。但是呢，Engler 合作Broad 去世了，就是他，正好差1年。这年是11年。在美国领奖，美国给他们发了Sutherland是美国理论界最高奖。他们6个人全同时获得了Sutherland最高奖。然后Higgs 身体不好没去，这5个人全去了，全让美国领奖。这是这5个人领奖的照片。可是就在时隔1年，他不幸就去世了。要不然的话，他应该跟Engler 是合作者，他应该跟Higgs共同 share 的work quest， 那他去世了。所以Engler 和Higgs 拿了奖，其他的3个人晚了嘛，第一点。其实这个不重要了，他们对个人来讲很重要，对科学发展不太重要了。给谁奖的话就无所谓了。对他们3个人来讲，当然很重要。而且公安非常气愤，第2年含恨而死。Engler 刚刚去年14年的时候刚刚去世。这是几乎同时做的，他做的什么东西呢？这个是又有一点数学了，这个数学其实也是有意思一点啊。这个呢，你看啊，你加入一个背景，这是原来在讲，这是原来的麦克斯韦方程。麦克斯韦方程当然是零质量的，我可以用他这种方法来解释麦克斯韦方程里面这个零质量粒子为什么会变成有质量。
所以你加入了一个真空背景场，真空背景场是个辐射场，这个辐射场有一个这个实部有个虚部，你原来可以写成这样。但是你要求这个场呢是有规范不变的，规范不变不得加一个规范场来平衡它吗？这刚开始100克方程里边这个第2个方程我已经写了，所以这样的写完以后呢，这个电磁场仍然是不变的。所以这个你要是旋转了这个场以后呢，它也是不变的。但是呢，你发现呢，这个电磁场呢本身是没有质量，在这里边是没有质量的。但是你现在让它自发破缺，它这个自发破缺是什么意思呢？就说呀，它那个真空的期待值呢变成不是0了，它也不是对称的这个点。所以我一会儿给你画个图就好，可惜这个没画出来。你把这个变成了真空期待值变成不等于0了，那你把它这个10的这个呢，就相当于一个 shift 了一下，这是个常数，这个变成一个新的时场，这个新的伏场里面变成一个常数。你把这个叫重新展开，这是量子力学基态，真空就是量子力学基态。你在这个真空量子力学基态用展开以后，你发现这个辐射场跟电磁场混合了，而且电磁场出现了一个系数，就等于它这个什么，所以这个电磁场就变成了一个有质量的。可是它俩有个混合怎么办呢？你把它对角化，对角化就是把变成其次的二次项，你把那个 x 平方加 y 平方加上2倍的 xy， 给它写成 x 加 y 一个平方。所以这个把它变换了以后，就把它相当于对角化嘛，就把它这个变成平方，把它变成全平方，把它变成全平方以后，这个实际上是规范变换，是不是？这个规范变换你虽然有变不影响这个物理现象的，你不是麦克斯韦方程不是就随便变吗？你把这个变换随便变完以后，你发现这个整个这个结构变成这么漂亮，原来麦克斯韦方程不变，这个麦克斯韦方程这里边这规范场呢有质量的，而且呢它俩之间混合也没了，因为你把它对角化了，有混合也没了，留下来了一个实场，这个实场就是 Higgs 粒子，所以这就是Higgs机制。Higgs机制把2件复杂的事儿改成了一个简单的事儿。有一个实场原来是0质量的，变成有质量的；原来的这个伏场是0质量的，现在也变成有质量了，而且他们俩不符合，这个场被吃掉了，被这个原来0质量的场吃掉了。高斯隆说你不能往前走，实际高斯隆这个问题就是解决这个原来0质量的一个原因。所以把它俩合在一起以后，这个就是说就是一个特殊的规范选择，它就不存在这个图里面，所以它相当于把这个 swallow。这个自由度呢，以前和以后是一样的，以前是2个，一个实场一个伏场，再加上这个左右，再加上这个光子的2个极化，4个自由度。现在呢，光子变成有质量，光子变成有质量的话，就是左手右手它有一个纵向的。然后加上变成一个场，所以这个整个这个自由度数是没变的，只不过是重新组合了一下。谁有这个高斯隆这个定理也是对的，这个规范场也不一定严格的是0质量，可以规范场可以是0质量，也可以像光子一样，也可以是不是0质量，是短程力一样。所以这个机制呢是2个问题合在一起互相制约就没有问题。所以这就是这个 Higgs 机制。这就为什么Higgs 机制得奖的这个问题，这是非常非常有意思的事情。这个呢，我先就不说了，因为这个机制实际是很不简单的。你要不用这个Higgs粒子，也可以产生出来质量来，但是这个理论呢，不能应用到更广泛的地方去。所以这个我就不说了。那么现在看呢，就说实际上你不是加了Higgs粒子吗？你加了Higgs粒子以后，你是加了一个新的耦合项。这个耦合项实际上是一种新的力，就是它是一个无量纲的一个耦合，不像刚才我说这个胶子那样可以有不同的胶核来相作。这个是一个真空性的东西，这是我这个非常有跟别人不一样的一个粒子，跟别人不一样的一种相作力。所以这个力呢，到底是不是一个基本相作力，还是它是一个在标准模型里面已经测出来的？因为你质量Higgs质量是125个 GeV， 刚才我就说到了，所以这个测出来是几乎是一个0.13或者1/8这样一个数。
那么它到底这是不是一个基本的力，还是一个残留下来的力呢？比如说范德瓦尔斯力，范德瓦尔斯力是一个残留下来的力，是电磁相互作用的留下来残留下来的。那它是不是残留下来有更重要的新的理论？比如说有超对称等等更重要的理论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当然超对称理论对不对不一定，所以我们完全可以想象标准模型只是一个有效理论，有更基本的一个更基本的相互作用。我想我这个由于时间的原因呢，它有很多性质呢，我就先我这个讲稿会给你们留下来，我就不那个详细说了，我要就说后边的这个什么吧，说后边的这个我们这个高能加速器的情况。所以我们这个标准模型呢，是一个很有效的一个低能的一个有效的结果。所以这个粒子的这个质量带的范围呢，可以让标准模型是一个有效的理论到一个非常非常高能了，甚至到 Planck scale 里面去都可以。那但是大家相不相信这个呢，就不知道了。所以好的地方呢，是说这个标准模型是一个很好的有效理论，都可以来。但是这个不好的地方就是说，这标准模型呢，在这个粒子又比较轻，在这范围之内好像似乎应该有新现象，要不然我们这个真空啊，在这个真空可能由于有新相互作用呢，好像可能不稳定，有可能会就是说当时这个真空状态啊，这个最低态可能是有可能不稳定，有可能是变成负的一个这号。所以这个呢，就是说在高能下可能有新现象，是另一个原因。这个由于这个时间的问题啊，我就这个不给你多这个给你举一个例子，就是说这个是电磁超导的问题啊。在这个正常状态下的时候呢，这个超导体呢，这个是正常体呢是一个普通电磁相互作用。普通电磁相互作用的话，能量和质量关系是这样，因为没有质量项。这在相对论里面不是这个能量就是质量是这样的关系。可是如果要是这个有质量的粒子的话呢，能量和质量的关系要加一个加一个动量这样的项。这个时候呢，实际就是这个所谓的这个状态变成超导体。因为你要有了质量项以后呢，它这个传播的话，我跟你讲，这传播就是有受质量限制的。这个叫伦敦这个穿透常数。就是你要用电磁场往这个超导体里面贯穿的话呢，它只能贯穿到一个非常非常短的距离，电磁场就不进到这个里面去了。原因电磁场在这个时候不进到里面去了，而在这个时候里面去了，说明电磁场由于在这个里面传播以后，电磁场获得质量，就像刚才这个黑磁机制一样。所以这个时候实际是说这个由于这个电磁场获得质量，它有一个指数衰减，它这不能传播到无穷长了。而在这个正常态的时候，它可以传播到无穷长。实际上，这就是我们这个为什么这个弱相互动是弱相互动是短程的原因。因为在早期宇宙的时候，那个温度非常非常高，无穷大高的时候，所有的东西全是对称的，所有都是那个零质量的，所有的东西全是正常态。可是你这个温度越来越低，这个早期宇宙的时候温度越来越低，这个宇宙低到了跟这个质量，刚才这个弱相互动变迁的时候，那个相变的时候，一下这个经历了相变，所有粒子就像刚才这个黑磁机一样，全变成有质量。那个时候变成有质量之后呢，所有的力的传播呢，全变成短程，有这个指数压的一个指数衰减。所以我们现在我们周围环境周围电磁场长度没被破坏，而弱相互作用呢是短程的，因为我们生活在弱相互作用的真空超导态里面，我们周围我们就相当于生活在这个弱相互作用的超导态里面，弱相互作用传播受到了这个所谓的伦敦penetration的这个压力。所以我们现在这个黑色机制无非是告诉我们是如何理解这个弱相互动的短程性。弱相互动的短程性是因为我们生活在弱相互动超导态里面。如果有一群非常非常小的动物，它生活在这个电磁超导态里面，它就会发现电磁相互动在这里面是短程，就是电磁相互动不是长途传播，无非是这样的，是这样一个过程。所以呢，我就不说这个别的了，就是说，如果这个理论是非常完善的话呢，那么我们就没有什么剩下的全是细节了。他说，
我们这个理论现在已经做得这么完善了，所以这个 underlying principle 全都建立了，所以这任何的细节无非是算得更精确而已了。我们这个理论已经没事完善了，听上去好像是挺美妙。实际上这句话实际上是1894年的那个马尔克斯说的。他当时以为这个理论已经完善，可是他自己麦克尔森模雷实验就是做麦克尔森模雷实验的人。可是麦克尔森模雷实验恰恰就告诉你，你当时以为这个么好的理论，那根本不是一个非常完整的理论，你根本那时候全是经典理论。那个相对论什么就从他那个自己的实验在创造的。所以现在我们觉得这个标准模型，我们懂了黑格斯机制，我们又懂了强强度，懂了正强度，我们是不是好像没事了？实际上其实根本不应该那么乐观，以为我们就不用找到任何东西。实际上很可能有很多新现象还不在出来。所以由于时间关系，我想我一会儿我把这个苏老师的时间都占了，对，所以我就说一下这个最后这个这是密码是我们这个CMHAP director 嘛，他在讲，他说现在这个问题啊，我们现在要下一步走的问题可能是问的是大问题，不一定是因为我们看这理论好像很完善了，连什么时候都会算了。但是有一些问题可能是大问题，不是什么简单的问题，所以我们怎么办呢？我们需要再进一步做更高等的实验。所以这个高等实验呢，就是在这个黑子例子下，我就这个留下我给你留下来，我就不跟你说了啊，我跟你直接说后边的我们现在计划的情况。这是我这个女儿我在给她解释为什么有这个fine tune。这个时间给你详细说了，这说我们有很多理论方面的问题。真的，你是得讲一个下午。这个讲在这儿，从这儿开始。就是说现在呢，我们现在有这个 LSC 这个机器，现在它还要继续乱到2030年。可是今后呢，超出 LSC 的话有什么办法呢？就一个是欧洲在考虑的，不是，这是一个日本在考虑的，是叫线性加速器来做正负电子加速。另外呢，我们这个欧洲在考虑可不可以建100公里的环，现在的环是CERN的环是27公里，所以能不能建更大的100公里的环，要几乎能量要提高1个数量级左右。同时，这个类似这个想法，我们在国内一直在讨论。我们在讨论就是我们可不可以做一个刚开始做一个小一点正负电子机器，就跟这个类似，然后把这个正负电子机器的环还用。但是把磁铁全换成这个非常强的超导磁铁，然后就把这个机器改变成了更高能量的质子对标机。这就像CERN的那个情况一样，最开始是正负电子对标机，然后把它改造成质子，能量一下就加得非常高。这就是我们现在最近讨论，这就是我们最近这个星期我们在香港港科大的时候讨论的这个很主要的题目之一。所以呢，我们如果要是有这样的做法的话呢，就可以把它的能量亮度都提高1个数量级左右，这是这个正负电子的一个 version， 这个是100个公里，这个呢就变成了100个 PeV 的质性能量。现在的质性能量在CERN是13个 GeV， 所以我们基本上提高了一个7倍或7到8倍这样的数字。这是我们现在的讨论的。这个当时大家不说，已经在秦皇岛那个选了一个可以考虑的地址了。但是最近呢，越来越多中午还跟王老师在聊，就越来越多人在考虑说，是不是在我们就在深圳附近也有一个新的一个选址。如果在这个附近的话，那我们整个这个区域那就成欧洲CERN一样，那就是一个新的国际科学城，那就是几万人的国际队伍会上我们这来做实验，那当然是比较遥远的事情了。现在还没有起步，现在没有起步呢，现在只是在搞实验的人搞理论在想而已，你在形成这个想法而已。但是还没有作用，所以所以还没确定要该哪一种具体方案，这些还没有。不仅是没有具体方案，就是这个想法还没有得到咱们科技部或者任何基金的人的支持，还没有任何经济上没有任何财政的支持。如果要有财政上有支持，让你做 R&D， 给你点钱，给你点零花钱，你开始做 R&D 的话，那就好办，那就下面就可以往前走。现在还没有任何人支持，就中央啊，或者是基金委啊，什么没有任何人给过钱，这是在这个程度。我是这个用自己的经费是吧？对，高能所在用高能所自己的经费，
中科院给了一点那个什么研究，可能有一点研究，那个他们书方他们可能参加那个中科院的研究。需要一个973项目。那个差一点，那个没有预研究，那个哪个周围挂那些都没有。对，那个差得很远，还没到那，到不了，没到那儿，没到。现在只想要点小钱，现在没到，现在没到那么远。对，但是要能拿到的话，那几乎就是差不多赢了。最后到的时候比那个要多了。最后真要建的话，那是比那个973只是科学，对，那个现在还没到，没有人敢提。所以那个要最后的话，那是差不多的200亿左右。这个全都完了的话是200亿。现在只是想要1、2个亿开始，现在还没有拿到。不过呢，这是想法。这个想法以后呢，我们就首先建了一个叫 Higgs 工厂，可以产生出来100万 Higgs。详细研究 Higgs 的性质，研究到精确到那个质量，精确到10⁻⁴的程度，然后它的宽度呢增到几%的程度，这是 Higgs。然后到就未来的高能量的时候呢，这个能量对所有的基本粒子 top quark、Higgs 粒子自己新的超级振离的粒子，它的产生截面都会增加10倍到100倍这样的，这是一个定量。然后对这个 Higgs 粒子的那个自相互作用，我不说那个 lambda， 那个 lambda 非常重要，是一个自相互作用的一个标志，而且它也标志着实际上这个弱电相电当中到底有什么性质，要把那个测量得非常准。那个测量要能现在在这个机下能测量到8%的成功，实际上是相当好的一个结局。对，然后再寻找这个寻找natural 的这个就不提了，而且还可以帮助寻找暗物质。这个暗物质这个图可能大家会见到很多，这是暗物质直接测量。但暗物质要比较轻的时候呢，它直接测量里边嘛，它的反弹非常小，所以这个不是是反弹非常小。那个是它反弹非常小，所以探测器灵敏度不够。没把它算数。对，所以呢，它在对撞机里边呢，它轻的话呢马上就打出来就跑掉了。其实对撞机跟这个直接测量正好是一个相辅相成。而另外这边呢，高能量、高质量这个暗物质的时候呢，它这个直接测量的时候，这个信号非常弱，而高质量的时候呢，恰恰是在高能量的时候可以产生出来。所以在这个低质量和高质量在直接测量的困难的地方，恰恰是这个高能对撞机可以帮助。所以高能对撞机这个可能这个书方会讲的，因为他要讲暗物质，我这个也不详细说。所以可以 cover 到这个5倍的这个比 LHC 要 cover 到5倍，所以这个整个结果是非常好。所以我这个还有很多所有的新粒子在这个高能对撞机下都可以发现了一个新的 Higgs 的能量。所以我就由于我讲的慢了一点，所以我现在是总结一下我们现在在什么情况。目前我们现在呢，从这个整个这个对于宇宙演化和我们的这个理解的这个自然界的尺度上看是这样一个尺度。所以现在呢，我们这个已经达到了100个 GeV 这个范围。WGe 粒子和 top quark 粒子，包括Higgs粒子，在100个 GeV 之内已经从实验上一个都看到了。这是我们从宇宙早期到这个时候，这基本上10⁻⁴的寿命，10⁻⁴秒的寿命。这个我们已经重建到大爆炸前的那个现象，大致在这个范围。当然，我们还希望能够找得更多。可是我们要怎么样理解这个找得更多呢？要跟现在的一个观测到的现象是什么？所以呢 ，Higgs 现象是在这儿，我们是希望能够走得更远，这个能够走的这个更接近这个能量更高、接近更大爆炸的程度。总结说，在 Higgs 粒子呢，确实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一个粒子，不像以前的非粒子，又不像说这个规范粒子，它是另类，它是基本粒子是另类。所以呢，它呢应该不会是那么简单的，它就把所有事情全解决了，就以后就光算数、光算精确度的问题了。而且有很多新的物理现象呢，是仍然很奇怪，是跟它联系在一起的。所以我们应该继续测量它的性质，测量到更精确的性质来理解它的程度。所以呢，下一代对撞机，我希望下一代对撞机是比这个 LHC 的能量呢要高10倍左右，然后比这个所有的新粒子呢，包括它这个一些这个新粒子的精确程度啊，或者暗物质的它的程度呢，都提高到这样一个程度。所以我觉得呢，现在大家讨论呢也是越来越热烈。
而且现在看来呢也比较乐观，因为这第13.5这个报告里面写了一段关于大科学的一段内容，有几句话几乎听上去就跟这个似乎是这个想法很有关系。说我们要积极参与国际上的大科学研究大科学装置，建立我们自己的有领导地位的大型实验室。类似这几句话，实际上跟这个精神是比较吻合的。所以说，大家年轻人关注这个事情，多学点方面的东西，是不是？以后要真有的话，这是我们科学界的一件大事。好，对不起，我占了大家时间太多了一点，要一会儿有空的时候再问问题也行，因为要不然把宋老师的这个精彩表演时间全给占了。好，谢谢。但是韩老师这个报告讲得非常好，因为我对门外汉都听懂一点点，大家可能学专业的可能听得更清楚一点。那大家有什么问题？没事，我们还有时间。韩老师，我想问一下，就是现在实验上关于那个vector-like fermion 的那个限制是什么样？就是这是很好的问题，就是这个刚才那林老师再三问这个问题，就是为什么就是左手和右手呢？现在那个从弱相作用看呢，左手和右手是不一样的。你实验上看到，那个理论上也是构造的，杨先生都讲了，这是肯定的。但是就说这个有没有这样的例子？他左手有没有这样的非比子？左手右手是对称一样的？有，理论上是有的。他问的就是叫 vector-like， 这个 vector-like 就像那个矢量的东西，左手右手是一样的。有很多这个理论构造里面需要的，有很多理论构造里面需要这个东西。你们要是听到了最近说的什么750个 GeV 这个东西，就需要那个东西。那个东西在里面转就需要那个东西出来，所以那个东西所以这是很有意思的一个问题。目前的实验测量的 LSE 边实验限制很弱，只到400几个 GeV 这样一份，所以你有很多空间来容纳它的存在。是那个 color 和那个 color， 我说的是 color， 是只有 color。现在只有 color， 不 color 那个你要加很多假设，那个就是中微子，那个就是重中微子。如果不 color 的，那就是重的中微子。那如果是 charge 的，就是那个 heavy charge 呢，也可能有，那这个非常弱，200个 GeV 限制非常弱，那个限制那个是 model dependent， 取决于模型，是很重要的一类新的例子，有很多的作用，但是谁没看到？现在实验室没有看到，很有意义的、很有意思的东西，有很多现象里面需要有它更好，但是没有看到，没有任何实验。或者说我们这个宇宙它是这样。我们这个宇宙更小，它就做些是这样的。对，这个有人一直构造这个左右对称、左右理解左右对称的模型，一直有人做。现在就有这个模型一直在做。以前几年前专门在讨论所开一个专门研讨会，专门研讨会就是为什么左和右能够破坏，有没有更好的办法来解释为什么破坏？这个现在是看到了，但是怎么解释，一直有人在做这样的问题。还没有。好了，韩老师，您再把那个刚才说这个 rumor， 最近这个750个 GeV 的这个 rumor， 您再给大家讲。是，这个简短，我简短一点讲啊，因为这个LSE 去年转了一年呢，这个是再高能了，比以前那个发现 Higgs 那个 Higgs 那个发现就是 Run 1， 就第一次 Run， 然后他们去年15年的时候开始 Run 2了。开始 Run 2的时候，把能量提高了一倍啊，从8个 TeV 提高到13个 TeV 了，提到那儿 Run 了一年数据取得不太够，这个Higgs 呢现象呢不太明显，但是 Higgs 还会看到的，所有东西别人看到 Higgs 没看到。然后到年底的时候呢，他们那个摄政主任呢到期卸职就走了，在走的时候呢，他就要求要把今年的结果要做一个交代。所以呢，他卸那个 Ralph Hoyle 就离开了嘛。去年年底，那个谁，就那个发飙了，当新那个女的，她当新的那个 DG 了。她这个今年1月1号开始，她当新的 DG 了 ，General Director。就在交接的时候呢，发飙了，就不是那个 Ralph Hoyle 就要求大家把那个实验数据报告一下，那是很匆忙的，很潦草的，大家很多搞实验的人不愿意做。因为3月份的时候，基本上猫一样的，你知道是大家普遍要做报告的，但是他要走了，很多人就说他可能想要
表现一下，因为他做了这么多年，他要离开了，然后就分析，一分析出去，发现有一个挺奇怪的现象，就是说在750个 GB 当中碰到的就是那个双光子的共振风，就是刚才我说125个 GB 是 Higgs 共振风，在750 GB 很远很远非常非常重的地方，看到了3个标准误差，3.9个标准误差的一个共振风。那个 CMS 只看到2.6个一个共振风，然后他们看到这个共振风，他们是研究的是非常草，又不怎么想说，他们觉得搞实验的人没有一个说这是真的，就是觉得是这个很草啊，是有这个现象。你看这个现象，你又不能不说呀，人家这个 director 说你们给我汇报一下，你这全世界你不能不向全世界交代呀，所以他就说了，这一说以后，我的高理论就有人说，哎呀，这不是另一个 Higgs 吗？所以一下上来是150篇文章，每天10篇文章，每天10篇文章就往外写。所以我们就昨天晚上专门讨论，昨天晚上在那儿专门讨论这个事情。我们坦率的说，我觉得第一，这个为时太早，这实验他们做的分析非常非常草，为时太早。第二，我不相信是真的，他这个我不相信是真的。我觉得再有1年，那个结果就会出来，就会数据弄得更多。它的数据里边有很多地方我们都有问题的，这个为什么是这样？因为统计度也不够，然后有些处理大家都解决问题，而且从理论上看非常很难解释这个现象，所以大家都是，这说明我们这领域里边呢非常迫切的希望看到新的现象，有很多人都就是这是这样说，但是我觉得这个现象，我觉得现在今年年中或年底一定有结论。4月份就第3个院就开始了，今年年底一定会有结论。又说长了。好，大家还有什么要底下再向唐教授请教？好，让我们再次感谢。